潮湿的台语安怎讲？哦，潮湿的台语哦。好，来，咱请唱答。啊，你来，听无我咧讲啥？了解，来，又去秋搭，秋搭，什么搭？秋搭，秋搭，好，来，老师，秋搭对不对？秋搭，我开始哦。我买。哦，来，安怎？抽西，抽西，哎，你厉害，抽西。抽西，抽西，是哦，太好，我问老师哦，老师抽西对不对？哦，粗心咯。咱会当讲真淡吧，会当讲淡，喺字啊合起哦，淡啊，还是真湿真啊，湿字拢啊合起，毋过即个音爱切断吼，还是讲两字甲合起讲淡湿，淡湿，哎，拢会使，哎，三种吼，淡湿、淡湿。啊，好，谢谢老师。